到现场啊。那我是台中市市长胡志强，今天讨论的题目是 Lady Gaga 来台的这个旋风，你有没有被扫到啊？其实你看，这些人啊，就是将心比心啊。我们这样高规格的接待 Lady Gaga， 他马上就用九首歌来回馈给我们全台湾的朋友，是不是？在美国、加拿大、日本、法国这些地方，英国他都去了，不是两首就是三首，你说是不是？这就是人，就是一种有没有同理心嘛？我们怎么对人家，人家就怎么样 feedback 嘛？我想问一下我们于天宇大哥，你看这次这个 Lady Gaga 旋风，你也是自己做演艺圈的，是啊，是，现在是立委，我做的怎么样？你讲一句实在话好不好？不要说我们是敌对的立场，真的吗？我凭良心讲哦，做的不怎么样。因为啊，我要讲的中肯啊，都讲。胡市长拄只讲什么 Lady Gaga 一开场唱九首歌，人家澳洲天后凯莉米洛一开场唱十四条歌，人家是花钱买票，人家是不一样的东西嘛。啊、就是因为花钱买票，你不会花钱买票，更多听众啊，我买票买。Lady Gaga 是来做唱片圈的，你到底懂不懂？啥意思？懂这一码归一码，你到底懂不懂啊？有、你给你摘啊！你这样会被人家有嘘声的，爱心下来。真的，原本说唱两首，唱到九首哎。慢心，行慢心，我是讲哦，这样的运作反而会有地下黄牛票产生的。我加这人去摆渡的时阵哦，把这个票把它散布出来，就卖了好多好贵的钱，对不？所以公司就有黄牛票，我也是刚刚。这个你不能讲这个东西嘛，那会不会有黄牛票？那我应该讲限制这个东西啊，对不对？我们啊，不是这个就表示说，我们请到的是一位真正的国际巨星，让台湾台中的能见度是增加。好，这个倒是有了。我们问一下陈雷。我来，我得公开了，我得说你公。政治圈跟娱乐圈较无共啊，娱乐圈哦，你若太过普通就袂使啊，政治圈就无共啊，政治圈我是感觉靠实力，袂使靠作秀，哎，袂使，还有就虚有其表。你请问阮民进党来对对不？四大天王对不？都只有外表，我意思讲，因拢无咧注重外表，因拢咧注重选民服务，这种比较是对选民有交代，对吧？所以讲哦，这种作秀啊，是讲哦，对不起，看热闹哦，大家都知啊。李大哥，不好意思，我现在不是叫你说做选民，我是讲我的政绩，你先不要讲。好，你也政绩。我来问一下，陈雷啊，陈雷，好了，陈雷，陈雷大哥，谢谢。我想，陈雷大哥，你可以聊。市长，你本身也是歌手，你看我这次做的，你感觉怎么样？我感觉我真歹呢，讲到。我嘛中国人真歹，不好意思哦，我鼻音很重，你大概听不出来哦。真歹，真歹，嘿，真歹，真歹，很烂，嘿，很烂啊！你开动了，你会说很烂吗？不啦，我会像于大哥讲的吼，我是感觉讲吼啊，我们现在这个台湾的这个观众朋友吼，他这个就是说胃口被养大了啦，啊，就是说以前吼，我那当情的时阵，我跟伊大哥吼，我们做戏哦嘛，对啊，我那当初啊做当情的时阵哦，其实台湾的观众不多的挂包猛吃吼，啊，伊个起码大家拢吃汉堡啦，啊，吃什么就不了了，吃迄个韩国泡菜啦，因为大家都哈韩哈日啦，看戏一定要看日剧啊、韩剧啦，还有看西洋洋剧啊，我想说。是不是我们本土剧《西洋记》啊？哎，还两个小狗，哎，第一首唱到这么欢迎，因为我是讲说，啊，大家拢袂记记啦吼。1994年吼，我当年唱的是我阿瑞亚吼，我的专辑啦吼，欢喜到百万张啦吼。百万张，我一等出来是天王了哈！我今天叫你们来，不是来捧捧你自己的，好不好？别来了，外国你已经过了嘛。不是我们讲的 Lady Gaga 嘛？不是啦，我要讲是台湾也有很厉害的了哈。像后来我这个造型，你看哦，戴眼镜有没有？梳头发，哦，绑啾啾，哦啊，然后穿那个西装外套，然后短裤吊带。啊，不要的请啊！你知道不？传到日本哦，一到日本就红了一个漫画的一哥，有没有？哦，哎，名侦探柯南哦，名侦探脱裤组，名侦探柯南哦，他就是用我的造型啊，哦，啊，像现在你看我一出来哦，我也的造型也改变了哦，啊，我也有我的
偶像，对不对？像周杰伦啊，吼，还有罗志祥啊，杰伦跟祥祥吼，拢外衣的偶像，我就学他们穿马靴，有没有？哦，所以我现在也很重。你那是球鞋，你那球鞋是马靴，不是？你那是球鞋，是马靴啦，吼，哎，球鞋型的马靴啦。我想的是说，吼，就说其实吼，你们不要看这么远的，台湾本土给你们没卖啦。对嘛？那你可不可以到拉斯维加斯去宣传嘛？可以啊，宣传呢？你到英国去宣传呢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如果胡市长愿意帮我 promote 的话，我去也是欢喜就好。哎，安尼大家欢喜就好嘛？你讲对不对？谢谢哈，谢谢。谢谢阿瑞啊，谢谢。这也不错啊。如果说哪一天有我们的台语歌手像这个陈德江，能够到英国、到加拿大去做宣传，然后台底下的都是一些洋人的华裔的，这样也不错。对啊，我明白你。华裔的好，英语甲讲落去。哦 ，like is good 呀。对啊，这根本就是错的嘛，怎么可能有两个动词呢？莫名其妙。你跟你讲没？你跟我讲没？我马上回来。欢迎收看《低高粱的歌听秀》。低高粱的歌听秀，低高粱的歌听秀。七彩灯光变花街，徘徊拢头地。众家的笑容人美，低高粱啊主持在鼓舞咱大家。好咱笑的全国找我第二个，谢谢。今仔听甲好咧，自从我请这两个专业的舞者来到现场了，大家拢唱甲了袂停，好，大家都爱看因表演。来，今仔日啦，低高粱的歌厅秀要访问什么人？一个无简单，较早哦，大家都叫伊少男杀手。可以说啊，叫做甜蜜教主，现在升级了，现在升级变成什么？甜蜜女神，这不简单，而且最近出唱片、出替补，而且还拍戏，唱到抓不住，什么人？来，破声欢迎王心凌。你刚刚叫我什么东西啊？猪大哥。猪大哥、啊嗯，你就讲是猪低大，那唔对嘞。猪大哥对好，大哥会使讲国语啊。哦，猪大哥。啊，有，猪大哥安尼。我想说，我讲台语较亲切。哦，你讲台语较亲切。对，猪大哥安尼亲切。哦，猪大哥。你知道我最近太爱讲台语了。你太爱讲台语啊？对。哦你太爱讲台语，台语你讲国语对啊，太爱讲台语啊。哦，哎，后边那两年搁变做台语，安尼听起来怪怪的。没有，我就是说这样子比较亲切。我知啦，亲切啦，哦，这有影，这人哦，王心凌哦，真正就好啦，好你台语好啊，你既然台语这么讲了，你既然这么亲切，对不？你算是诚恳豪爽啊，诚恳豪爽，台语怎么讲？辛苦好爽。哎呦，辛苦都送了，叫大家听有啦吼。但是伊拄啊讲了无解标准，加载，啊若伤过标准，我就即马无要主持，我就要落去啊。不要这样子啊！朱老师，我讲袂歹啦吼。袂歹袂歹，好，这无简单呢，要用心在咧学，这就是咱厉害，好。啊，今仔来个歌厅秀，听讲哦，你要出专辑吧？嘿，那我在这里呢。哦，来介绍一下专辑。这个是要先送给朱大哥的。哦，朱大哥。对。这是我的新的专辑，然后专辑名称叫做《年年年年》，首播主打歌也叫做《年年年年》。年年年年。对。哦，你不简单呢。然后那个小歌神，那个陈奕迅唱一个《十年》。哦，啊，你就唱一个四年，年年年年四年，没有啦，就是此年非彼年，我是很黏很黏 ，sticky， 然后像口香糖黏黏黏黏，然后像那个一对小情侣就总是要这样黏在一起的那种，黏黏黏黏。哦，你前面你都起来，你懂武功英语哦？我有功英语，我想讲你讲台语 ，sticky，sticky。台语 sticky 是什么意思？我知啊，我一直在听你讲台语啊，雄雄你讲一个，敢那有讲英语的款哦。哎呀，
sticky 这边有没有？STICKY sticky 哦，伫遮啦，实体去啦。对。啊，那这那不是英语哦，这都要写凉。凉。对，就是这个意思啦。哦，不简单。听讲啊，这块专辑内底一挂歌哦，年是你自己作词作曲啊。对，其中这首歌是我自己写的，然后里面还有一些好听的慢歌，卫斯理写的《爱太空》，然后跟小猪罗志祥合唱的歌。哎呦呦呦，卫斯理啦，你最近要跟卫斯理结婚嘛？不是啊，不是我。哎呀，讲讲。但是那个是新一代的小三，超红的那个偶像剧朱心怡。哎呦呦呦呦，朱心怡啦啊，都袂记的。我想你讲到卫斯理，即马一挂人啊，讲到卫斯理拢唔敢讲，但你敢讲的，我想你该结婚了，你知唔知？好了，唔敢讲啊。嘿，好，是安尼啊。好，那我讲我写的好了。哦，你讲。好，我写的那首叫做《年》，是一首简单又可爱的歌。然后是一个我用很直白的方式在咖啡。你跟我讲，你用什么？你用很直白的方式。不是啊。你拿这句用台语，你变哪念啊？你用什么方式？几倍？几倍？我跟你凄美万安的几倍。澎湖脊背岛，阿个七美岛，阿个万安岛。不然，你讲直白，直白怎么讲？直白就是讲足直接，足坦白的安尼写。哦，足直接，足坦白安尼来写出来。啊，叫做什么？叫做年。啊，有。哦，不简单呢。哦，这条歌呢，自己创作。哦，家己提出来，哦，安尼唱出來，哦，大家都爱学了啊，谢谢。而且你最近哦，吼，唔拿唱歌赞，好听，佮拍戏呢，哦，而且佮拍广告，广告，哦，拍一个秘鲁的啤酒的广告，啊，冇，呀，秘鲁呀，阿未啦，阿未拍，有吗？我冇啊，什么你冇？我都有听到啊，迄广告迄写四字啊，美乐加油，啊，那是戏啦。是我新的一出偶像剧，还有这戏哦，三喜戏耶！我你拿那个啤酒的广告，偶像剧，你讲呀？偶像剧，偶像剧，你是讲英语啊？偶像剧哦，偶像剧哦，这偶像剧，不是啦，偶像剧，我没看到看了，那就是偶像剧台语的这。偶像剧，对，有影厉害，哦，这偶像剧也无人敢翻做台语的，台语敢翻呀，哦，迄美乐迄啤酒应该是爱加冰块，啊，你是安那美乐加油，美乐加油就袂啉咩？不是，我迄偶像剧我是女主角，然后女主角的名叫做美乐。张美乐哦，女主角内底有做啤酒的对。不是，伊名号叫美乐。美乐都啤酒啊。美乐，不是啊，狼名啦，不是啤酒，不是秘鲁那个。哦，不是秘鲁，是狼名的。是狼名，美乐啊，因为美乐公公，对，在美乐公公哦。对，就是为。啊是外公啊。假老，啊假老。假老安怎？不是，就是。一直帮，就是帮别人设想，付出，一直付出，然后不爱家己，就戆，所以要加油。一个人一直付出，不爱家己的对。对。哪有这种人？不是为爱情付出啦。为爱情付出啦。为爱情付出。算讲哦，一个算戆人，但是哦，不求回报。不求回报。啊，这种人就一直在爱啦，吼，真正无简单。好啦，加油。啊，你今仔这块专辑内底，我那足重的呢，内底是几块？一块啊。一块，那感觉足重的。因为里面有很多那个橡皮。哦，橡皮啊，橡皮，好啦，今仔既然来拍新专辑，安尼好，你来宣传一下新歌，叫什么歌？叫做《爱太空》。爱太空啦，吼，来破晓欢迎王心凌。从什么时候开始做同一个梦，你总是背对着我，怎么也不肯回头。你与现实交错，才发现爱变空了，
黑洞把。